那我们要继续打了，稍微洗完澡调试完心态了，希望我们这边可以轻松的取胜。心态稳住，队友看起来没有板，需要板，需要板。阵容看起来，对方是三点进攻。这种阵容虽然防守没有很强，但是进攻点太恶心了。如果队友不会玩，就很惨了，压力会其实很大。其实蛮怕三点进攻的阵容，变成了木木公演。那么本来看似优秀的阵容直接报废，不妙。包子的逆袭 ，ID 看起来有点在游走在游戏的危险边缘了。反正这游戏跟包子有关，跟喜字有关的，都会被永奔，都会被强迫改名。对方三只都可以进攻，所以我们没办法做补防了，我们就只能守好自己的了，没其他办法，认真守好自己的角色吧。然后祈祷乌乌不要被藤真的三分球骗到，因为太多人会漏掉三分球了。敌人反应慢了一点，没抢到满球。乌乌有个坏习惯，就是他持球持太久了，他持球太危险了吧？然后突破跳投有点近，很容易被中锋补防到。从第一波进攻就可以看出来了，乌乌不会玩，压力大了。连续两颗篮板球，我们有点靠塞。我们空档了。一拍没有人理我们，但却没进。这球应该要进的吧？又没进，再给我一球吧，要进的吧？我要哭了哦，没进。有双方的心态产生一些些许的变化。啊，守一下。木木这一球不知道为什么走了进来，放掉了藤真的外线，还好是两分球。木木怪怪的，他要被抄球了啦！什么意思 ？Chuck， 他自己回来给我盖，盖不到的时候。木木盖的好哎，但玩得有点差。不要，好悲啊！麦不能开，不能教育他，不能教会他玩游戏啊！他这样一直持球太危险了，而且对方还是。成真的情况下，这样持球超级容易被抄球的，这个完全没有必要的动作，总觉得会输在这个木木，一种感觉。不是我要诅咒他，是他的玩法就是有问题的玩法。还好我们赤木篮板很强啊，但是这球有点衰，居然没灌进去。帮忙防守一下，呀，没盖到了。给我讲一下，我们赌第二张。我很不想把球给木木，他都会自干，压力超大的。给他塞进去一球，哎，我真的很讨厌把球给木木，压力很大。哇，又来了，新手都会被这招骗。这明明你们有看影片都知道，这一招就是大家都很常用的烂招，但就是有那么80%的人永远都会受骗，而且在一场游戏里面都不会进步。我想不会进步就是一堆人卡底层的原因，但他们不知道自己错在哪，所以没有想去改变的意思。我也是很痛苦，遇到这种玩家。啊，我以为他要盖一了我太不信任队友了，想自己猜。没断到球，有点可惜。又来了。哇！我们连续失误三球了，赤木感觉会有点脾气出来。如果这个人又被盖火锅或是被超级的话，我想赤木心态就要没了。
该太慢了吧，哥哥。还有赤木板超强，不然这把一定输。但是还没到赢，他又要来了，但又要帮他补防，好烦。哦，干！我真的很怕藤真再射一个三分球，但是我一直补防的情况，造成一直落防。他要被超球了。这些人都有一个坏习惯，就是他们盘球会盘很长一段时间，就是明明已经很容易被超级的时间点，他们还不把球传出去。结果这次是一，那赤木没盖到，天！有通风再当继续灌下去，然后第二个大绝要出事了，地球应该不会进。要被盖了，是不是真的玩得好？啊，被盖了，地板球捡到了，靠近传球啊！有了有了有了，终于是一球！哎，没有空档，为什么？我是完全靠赤木在玩游戏，真感谢这个赤木，就是一个好的中锋。但是你守好三分球，拜托你了。可惜没盖到。哎呦，花钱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守，花钱这球一定守得到的。穿锋好像有大了。我马上协防一下，有了，终于被我盖到了。前面失误真的太大了。哎，不要啊！我还好，靠塞没被盖到。哦，有了，那这一球差距就出来了。我们只要守好藤正三分球就好了。赤木看有意识到我们的动作是要怎么做。赤木有大，给赤木来就好了，给地板球重要。我来了，赤木。OK， 这场拿下，终于是旗开得胜了。接下来就是最关注的了，晋级对局。也就是号称最让人破坏心态的一个，噔噔噔噔。樱木先拿，赶快选啊！你知道为什么樱木先拿吗？因为他只有樱木跟长谷川。假设他没有樱木，没有长谷川的话，就没角色了。就我们帮他拿比较好，而且要玩阿神的话，一定是高板正。对方选择长谷川，哦，没有，漂亮，你有种就选三井，碎啦！流川枫，我盖二。流川枫跟那个谁，跟三井都是属于没有到很好手神中一郎，所以搞不好有机会神中一郎会塞进去。那我们的工作就是协防三井的转身突破跳投，以及守好流川枫的一二段灌篮，然后帮忙捡个地板球，这把应该是能赢的。Nice pass。 阿神怎么进去里面了？什么意思？没有人守阿神，为什么阿神居然没进？没氪金还敢玩阿神啊？投啊！完了。对方包想送了这一球。就是我认识的阿神，这是废角。到底在干嘛？
不得好，我要自己打空档。什么东西？这是二分哎、欸！哼，好痛！哇，还好。哎，传给我就对了。保安没进，老天爷对我不公平。盖得好啊，哇，这扑掉了。演得好啊，再一球我就不相信那么衰。给阿神拿助攻绝对是好事啊。还有那个大绝就是追三分的保证。阿神的大比木木的大难盖太多了。还好这个樱木是会守这个转身上篮的，会差很多。哦、为什么都要用盾堆一拍啊？怎么会被盖、啊？柱头还比较不会被盖，虽然柱头被干扰到。没进，哇！樱木跳太早了。一个完美的火锅啊！不要三井，要不要扑掉？哇！他又投了，空档，该进了吧？终于，呜！来，赶快守好我们的三井，我感觉要直接投了。哎、欸，阿什么往后退了，怕。好了，盖二啊，哥哥。不要去猜啊，相信队友，猜了游戏就没了。樱木这个冲抢冲得好，进了吗？空档，没钱不要玩阿神啊，哥哥，怎么可能阿神空档又没进两球？两球太夸张了吧？进了吧，空位啊！哎，我怎么衰？还是我们整队都被游戏制裁了？他失误了，飞到三分线去了，拉盖一下，啊，这球进了，两分球。那留他们位置踩的好了，然后踩在可以我的位置，有了吧？别再搞我喽，系统，受够喽。玛嘎沙迪古路，有点明显，但对方居然没有帮忙补防，这样蛮明显是要往前突的，有三分居然完全没动静。哎、欸，我们洗完澡有差哦，把那个晦气都洗掉了。哎、欸，樱木睡着，樱木怎么睡着了？他刚说晦气洗掉，晦气又产生了，开大把木，大神。太大了吧，要被吃了，还好。哎、欸，鱼珠这个大绝开掉很亏哦，还没抓到。但阿神有大的情况下很赚，这边就给他吧，没有办法了。宁可给他这一球，也不要给三点投三分的机会。开大把阿神，不要再扣了。樱木要被超球了，不要盘球了。你也是啊，不要再盘球了。大，我直接硬投好了。那这些人在开搞，有了，六分十秒 ，OK， 稳了。你以为这招可以在我面前投篮啊？玩三级就给我下去！你现在朝开大是为了耍帅吗？有些人就是不用带着追分，都喜欢拿来做绝杀耍帅一下。不明白，不明白。啊，我们到了最强王牌一了，终于，终于是有连胜的感觉。出发，出发！又有阿神呢、欸。鱼柱被拿了，他还有板吗？你能板吗？
OK， 友善的沟通。因为如果我玩樱木的话，会变成木木跟池上不是我们的手，玩压力太大了。队友表示加油，一个信心喊话。但我对那种敢讲加油的人都觉得怪怪的，放这种人都代表很怕输，打的就畏畏缩缩的。樱木只有银牌专精耶，我感觉我做错事情了，这个人是不要来戳了，会不会这场没有板了？木木公园的 ID 非常的中二，我们应该是对位到池上。哎，好像是对到木木，不需要我们对到木木啊，没有，感谢我们守木木吧。池上潜能不高的情况下没有到特别准，我们利用这点来打就好。啊，这什么意思？请问一下。换法，继续跟队友讲。上篮啊！看樱木被屌虐。木木捡球都特别强，不好处理这场。啊，好烦！那个阿神不换防就算了，他一直卡到的位置。放我的吗？什么东西？放什么？换防啊！不要卡我位置，阿神，快气死！这些人都不懂换防的概念呢，换防就是不要卡到队友的对位啊。他进来干嘛？阿神为什么要走进来？嗯？快中风哦！听懂人话了是不是？舒服一点。啊，樱木没扑球。天哪，我都会中风。樱木完全不会玩，完全这把压力超大，不应该叫他玩板。然后阿神也不会玩，快受不了了。到底在干嘛呢？天哪，这些人怎么这么可怕啊？果然那种讲加油的人都烂的人。就是因为烂才要别人加油来 CP carry 自己。我每次看到那种什么讲什么加油的，每个都很烂。没干扰到，可惜。中风了，快中风了！我心中的恶魔快要出来了。他一直顶着严重干扰投篮，被他塞进去了。三个人守他还不传球，压力超大。哦，烦死！太近怕被软脚，妈的，按下去不行，没有被夹到，应该不会进。我们篮板是被虐杀的啊，所以这张头我们是吃亏的，超级吃亏。对，樱木完全没有电的情况下，完全没有地板球能力，又来了，还要送球了。哦，你在干嘛、啊，哥哥？我真的很讨厌玩阿神的人，超级讨厌的，完全就是来戳的，自私到不行，零防守，进攻又是累赘，惊呆我了。F 真的需要一阵改革。爆头了，就操这一球了，哦，又没进，好衰哦。到底为什么可以这么衰？
哦，这些人的防守真的快中风了，真的快中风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。哎，这把是没了。这种局通常追不太回来，除非敌人要白目，咱们按投篮，然后才有机会。但池上有大局，所以很难有翻盘的机会。我们还要被超一球球权。这些人基本上是不会防池上，加上我们完全没有篮板，一球都没有，只能靠这个木木公园继续白木，然后我们这样中投进球。我们把全部的希望寄托在这个木木公园身上，他只要耍白色我们就有机会赢，但他不耍白色我们是完全没有机会的。靠他，荧幕扑一下吧，你的扑球赶快用，我已经快中风了，真的。哎，关键传球没有被抄到，唯一一颗板，拜托传球。哎，气你是怎样传球，不要再投三分了。哇靠塞，谁有大，我想一下，木木没大，确定。木木最后一球，如果我是木木的话，我会位移两段投篮。漂亮，猜到了。投这个三分球吗？啊！天哪，咱可以输。给阿神速投。哇，好烦哦！看来没有人帮我补那个。救不了这场，超级王牌一，零颗星星。